好了，你可以睁眼了。风轻轻送来了牵挂，却见眼底泪花。就因为此你恢复记忆了？确切来说，就是恢复了一部分。确定了，你是我梦里的小姐姐。谢谢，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本可以好好的做到，可记忆上课偶尔打卡，靠直觉也爱上了他。